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很高兴有我的帮手陈爸爸在这里帮忙我做这一道菜。这一道菜很特别，是因为我们小的时候出去外面很容易吃到的。这个菜呢叫做肉燥油面。首先我教你哈，教你怎么样？你首先要把这个香菇3大匙泡烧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。那泡好以后，就像这样子 ，OK， 那你就可以要切丁，你来做吧。我是要来帮吃的，不是要帮做的。哦，你要先做才有吃的。接着呢，我们要红蒜头 ，OK， 红蒜头差不多5、6粒。那先把那个头跟皮去掉 ，OK。那你切这个呢，就把它切细。我先放一点油哈，要炒那个红葱头。这个红葱差不多，你可以看香味出来它就可以了哈。你可以接着我们可以炒香菇，很香。OK， 现在把肉拿过来好不好？猪肉炒熟的话就会变白，现在还有一点红色的，所以还要继续把它炒。要放酱油。对。还有糖，这个是糖，还有麻油，放进去。你记得放点海鲜酱也蛮不错的。对 ，OK， 那我们加点酱吧。放点，你个人的口味，你要加多少？再放点海鲜酱 ，OK。OK。可能会不会太咸？海鲜酱不会咸。那再加半杯的水。那你可以放小火，慢慢让它焖，肉要焖差不多20分钟，让它焖久一点，比较嫩。所以在煮肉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准备煮面。面好了，而且我们也可以上桌了，所以我们先把你把菜拿来，我们放点豆芽菜，然后放点那个韭菜，就这样子哈，先烫一下。我们的面好了。而且菜也好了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准备，可以端上碗了。这个菜好了，对不对？所以面还有菜好了，所以就把这个肉燥放上面。OK， 这样就是肉燥面。这样就肉燥面了。这个很像家乡的口味，很像肉燥面，所以吃看看。好吃。